开机确实有点久。一体机开机慢卡顿怎么办？光头哥一招教你搞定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光头哥，在电脑是21.5寸 A1418的一体机。现在的话是1T 的机械硬盘，我们要把它生成固态的。资料都没有了吧，兄弟？没有，直接。那我就直接帮你关机搞了哦。都不快的就。准备一张小卡片啊，直接先把屏幕拆下来。 Day is finally fading into a dark blue, and even the light can be brighter than the moon. And the night is right then. 把这个屏幕打开，一条是高压排，一条是屏幕排线。先来个灰尘清理。 哎，搞个，给你顺便清一下灰了，拆了，好不好？那你就把它，不，要拿稳啊！等下不拿稳，等下啪嚓一下，一台手机就没有了。把这个2个排线先扣上去，吃掉。在这个盒盖，把屏幕合上去，按压一下。走完再重启就可以了。 1TB 的固态我们就已经安装完毕了哈，现在再装系统，走完进度条就可以了。苹果笔没问题，你懂的。